听音。那么他所要跟我们分享的就是轻松驾驭意志力。那我们热烈的鼓励。谢谢主办单位帮我做这个。好，校长，然后诸位老师、法师、各位同学，阿弥陀佛。我要介绍这本《轻松驾驭意志力》。其实我不喜欢这个书名，如果光看这个书名的话，我不会选这本书。那我之所以选这本书，是因为我先在网络上看到人家强烈推荐，然后先看到他的读后心得，他怎么引用里面内容，然后发现这本书真的感觉非常有实用价值，所以后来就去订了这本书。那这本书的作者呢，他是史丹佛大学的老师，他是健康心理学家。那他在这本书里面呢，引用了很多科学的实验，不管是关于神经科学，或者是社会心理学，或者是一些行为经济学的研究，那就证明说，为什么有时候我们想要去做某些事情，可是为什么就做不到呢？是因为我们比较软弱吗？还是到底意志力到底是什么？那它里面举了一个很有趣的例子，他把意志力比喻成肌肉，他认为这是可以锻炼的。那他锻炼的方法很有趣，是你只要去做一些你有意识去做的行为，其实只是很小的行为就可以锻炼你的意志力。譬如你用不习惯的手去做一件事，每天你可能就是做个几次就好，或者是你不习惯，平常可能都习惯先做什么，那你今天有意识的觉知到说，好，我现在我要做一个不一样的行为，那这样有意识的运用你的自制力去做一个跟你过去习惯不一样的东西，这本身这样的选择就可以影响你，然后在不知不觉生活当中就可以锻炼到你的意志力。那他这门课呢，他在史丹佛开课的时候换了4次的教室，因为学员们就是非常踊跃，那甚至后来不同行业的人他们都去，譬如说像医护人员、运动员或者是企业主管，那很多人都觉得说，非常棒，然后后来就拉了他们家人一起去参加。它里面有提到一些蛮有趣的地方，譬如说，我们对于意志力有一些错误的认知，所以会造成不必要的压力。那他认为说，弱点并不是个人的能力不足，而是所有人的共同的经验。那所以他说，要提高自制力，最好的方法是先了解你到底一开始是怎么开始失控的。我们很多时候就觉得说，我要做某件事，所以我一定要做到。可是，在一直做不到的过程当中，很多时候我们是去累积更高的压力。那这本书就告诉我们说，其实当你对自己有很多责备、很多压力的时候，其实你的身心状况会变弱，然后你会更容易屈服于诱惑。譬如他就说，节食的人其实是你遇到一些压力，或者是你要克制你的脾气的时候，是最不容易克制住的。那或者是说，有一些你对于自己偷吃了你不该吃的东西的人，你越去责备自己的人，你下次遇到那个东西，你越抗拒不了。那反而是你如果能够去接纳自己做这样的事情，其实是人性的一部分。然后你能够接纳自己的话，其实你反而会比较有克制力。那这个部分是跟我们一般的认知不一样。那这本书里面呢，我刚刚说它里面有提了很多实验嘛，那听起来好像会有点无聊或者是深奥。可是这本书真的很轻松的部分在于，它是用很生活化的方式去谈那些实验。那它重要并不是去用一些专有名词来让我们觉得困惑，而是它直接把理论变成生活当中可以实施的内容。因为有提到说他们上10周嘛，那所以他就在课堂上就会介绍有哪些实验，然后让学员按照每周的家庭作业回去做练习。那学员就跟他们说，某些理论听起来很棒，可是实际上没有用，不能应用。那他就把那些理论删掉。所以收集在这本书里面都是那数百个学员，他们真的去试过，然后真的很有用，改掉了某些坏习惯，然后作者发现说，真的是有帮助的，所以他才会写在这本书里面。那他这里面呢，他有把意志力挑战分成我要去做、我不去做，跟我真正想做。然后还有譬如说，他会有一些小练习，像譬如说，他先让你检视说，你一整天里面，你意志力最脆弱，或者是你意志力最强的，通常是什么时候？就是这种很小的练习，来帮助我们觉察自己其实什么时候会最容易软弱，什么时候会最有意志力去抗拒一些事情。那里面因为时间有限，所以就
好，它里面有一个很有趣的地方，就是讲到说捐款，我们常会觉得说未来自己一定会比现在还要更好，所以很多人捐款都说好，我现在不捐，我以后要捐。所以有一个实验就证明说，确实会有这样的现象，所以他们在捐款，对不起，我讲快速，捐款的速度里面就说，好，我要现在捐的，然后一个选项，然后另外是我2个月之后你才开始扣款的一个选项。那他们最后发现说，勾选2个月以后要扣款的人，其实他们收到这些人的捐款数量是最大的。那我觉得佛教团体思考一下这样子的做法。那如果大家等一下有提问的话，我可以再提一下说，我觉得有印象的一些特别实验。谢谢。请问怎么测试一天当中，意志力最弱跟最强？他没有特别去讲说要怎么去测试，可是他认为说你就看自己去观察。像譬如说，他是用一些反面的例子，譬如说，你如果一边在排队要买东西的时候，你如果一边打简讯，你分心的时候，其实当你分心的时候，你越容易不小心点的热量非常高，然后你认为自己不应该吃的食物，然后或者是你熬夜熬了很多天，或者是你饿很久、血糖很低的时候，会最容易。然后他有提到说，有些人是早上意志力最好，有些人是下午，那每个人的生理状况不一样，所以会有这样子个别差异。那个会不会因为有些书就强调说我们要锻炼自己意志力嘛，那会不会太 over 了？最后变成说神经衰弱，或者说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它里面有一章就提到这个部分，它里面就提到说，很多人就是特别认为说我要做什么，反而给自己很强的压力，然后当他做到某一件他觉得好的事情之后，反而这些人会堕落比其他人更快。他就提到有这样子的要点。那很有趣的是，他不只是提出实验，认为说我们生理的本能会让我们遇到某些事情，就像是水一定会往下流一样的流下去。他就提到说，我们要了解我们生理、我们的生物本能到底是什么。那了解生物本能之后，并不是屈服于这个本能，而是知道你的本能。那你可以了解说，你用不同的方式来呈现你要做的那件事情时候，其实你可以按照另外一种本能，就这样很顺的做下去了。那我自己觉得很有效的地方是，我用这本书一开始的可以看到有很多这个记号，对不对？很多记号部分是我觉得实验很棒的地方。那前面的部分其实我有做一些练习，就是他有提到说你自己分析的部分，很有效的地方在于我在亲身体验。我在用这本书之前呢，就是有时候压力很大，就是该写作业就一直没有写。然后就一直拖，然后就变成我压力越大，我就越是上 Facebook， 然后我就越是上，我就越像是僵尸一样。其实我也没有在做什么，可是我就是不由自主会黏在那边，然后越黏那边越觉得此生了无生趣这样，可是又没有办法停止这样的行为。那后来不知道为什么，开始用这本书里面，我后来发现，其实我只是回想它里面提到的一些实验，都有助于帮助我提升我的自我觉知。请问看这本书多久？上个礼拜买的，所以到目前为止看完了吗？剩10几页。这本书定价是310，但是好像我买的时候有7、9折吧。那我觉得这本书不只是我会想要捐给图书馆，也是我自己会觉得我自己手边要留一本书，因为它真的很实用。谢谢大家。